我的爸爸和妈妈全都是军人。我的爸爸是军人。我的妈妈是军人。嗯，我的爸爸妈妈然后和姥爷都是军人。爸爸妈妈都是军人。在我眼里，爸爸是很高大上的。爸爸上班很辛苦。我妈妈非常漂亮。我的妈妈很漂亮，爸爸很温柔。爸爸厉害。我最喜欢和爸爸一起阅读。我最喜欢和爸爸玩成语接龙。最喜欢和爸爸妈妈玩打羽毛球。我和妈妈在一起最难忘的事情是我生日的时候，妈妈给我买了一些龙珠。我和爸爸最难忘的事情是爸爸有一次带我去通州区的环球影城。是他带我还有我们班的一个同学去海淀公园玩。爸爸给我偷买雪糕。我最想要让爸爸给我买一套公主裙。我最想让爸爸送我一个小魔法棒。我想要一个新滑板，因为我的滑板太旧了。我想让爸爸送我一个新带路的玩偶。爸爸给我买了好多玩具，像奥特曼。我长大以后想当一名老师，因为老师知道很多很多的知识。我长大想当医生，因为医生能给病人治病。我想当一个钢琴家。我长大以后想当老师，教同学们更多的知识。我最想和爸爸和妈妈说的话是，希望您能不要那么辛苦，多陪我玩一会儿。爸爸辛苦了，你工作别太忙碌。我希望妈妈以后工作不要那么忙，写稿子不要写那么多，注意身体，不要忙到那么晚。希望爸爸妈妈每天开开心心的。